欲海回狂第二句，受赐品居关门。世界上种种的罪恶，以邪淫最为恶劣，何况身居要职，所作所为对民众的影响非同寻常。身为君王的副祖，应当经常向上进献良言。作为人民的父母官，必须重视社会风气的教化。我仅把自己粗浅的见解呈现给您，希望能身体力行，充实完善。一战黄油第一，要尽力促使君王保持心地清净，减少欲念，常向君王讲解行善得福、淫逸招祸的道理，不向君王进献淫书，不进献美女，常劝告君王应少智非宾，请求君王在国内下令禁止编写各种淫书，限制戏班演出暨教习活动，以减少情爱风气的传播，印刷发行儒释道三教的经典书籍，鼓励风俗第二，征编杰夫义夫的传记，向义夫杰夫颁证匾额，以表彰其善行，但不得置办酒席庆祝。印刷发行善书，严格执行在服丧期间禁止娶妻生子的律例，禁止养殖妓女、幽灵，禁止编写淫秽书籍，禁止出售描写男女情爱的小说，禁止绘制春宫图，禁止制造泥塑美人，禁止买卖淫药剂、淫乐用品，禁止赌博，禁止贩卖男女，禁止古月迎神游街的晒会活动，男女无故不得进入尼姑的寺院，妇女不得艳妆出游，妾不穿丝绸衣服，婢女不用油脂润发，卖酒征税，约束今世。第三，严禁奸淫抢劫，不许混入出家尼众的寺院，不清准成状第四，使夫妇离异牵连到尼姑寡妇，男女奸情查无实据，涉案者年龄尚小，勿得夫人第五，未犯大逆之罪，犯罪日期在天下大赦之前，有丈夫儿子可以代受罪者，正要出嫁的女子，刚结婚的新妇，临产的夫妇，自己要因事远行，无法参与对案情的后期审理，自己在最终或在动怒，勿轻得夫人第六，良辰吉日节庆之时，酷暑严寒之时，事庆尚可推迟，路途遥远需隔日才能到达，可以调解有权势者提起的诉讼，当事人一时冲动未经三思，出家尼姑多年守寡，良家妇女、怀孕妇女刚遭受火灾、被盗等不幸，谨防误意。第七，不以进献美女、幼童的手段结交权贵，不纵容幕僚计自己的子弟、亲戚、仆人、随从等游逛妓院，不在任职的地方纳妾联姻，不赏花玩月，不接受助淫的药品，不接受妇女、歌童，不参加有幽灵、
妓女陪酒的宴席。用刑人数第八，学府中的儒生犯法，应由教官责罚。圣人、道士犯法，要先换下圣衣、道袍再实行。妇女因罪而受杖刑时，应穿着衣服受刑。重罪女犯应单独关押，不与男犯相混。物质妾第九，已经有了儿子，年纪老迈，已有很多妓妾，造过邪淫的罪业。家中妻子凶悍，家中有俊秀的男仆，想尽办法生子却无效，自己地位显赫，妻子妾仍在故乡，不敢做妾。第十，与自己同姓的女子、读书人家的女儿、尼姑或寡妇的女儿、祖父、父亲的婢女，居家门。堂堂须眉男儿，顶天立地大丈，受到全家人尊敬，以我的言行为准绳。如果自己行为不正，各种问题都会发生。上天厌恶淫逸的人，如同丢弃鼻涕吐沫，邪淫所受到的报应数不胜数，说起来令人伤心，听起来顿感凄怆。谨诉所见，苦口婆心，若能以此赐家，定能流芳千古。渡邪第一，妓女不准入门，戏曲艺人不许入门，赌博嫖妓的人不许入门，巫师不准入门，药婆不许入门，除售性用品的人不许入门。远嫌第二，同胞兄弟不互相进入对方的卧室，嫂子和小叔子相见时笑不露齿，男孩女孩五岁后不一起睡觉，十岁后不一起吃饭，不互穿内裤，探望已出嫁的姊妹不进入他们的卧室，不私自会见堂姊妹、嫂子、小叔子，不与五福之外的姊妹私通见面，抱年幼的妹妹、侄女时不裸露身体，不亲吻。女子无故不见丈夫的姐夫、妹夫，自己不会见妻子的姊妹。女婿到妻子娘家不进入内室，妾的兄弟不应拜见正妻。童养媳年龄小的时候也不要在一起吃饭，若非很近的亲戚，内人不要和来客问候，若非婚上大礼期间，内人也不要与来客问候。数规第三，家中没有泼妇的叫骂声，妇女不浓妆艳抹，不佩戴香囊，不除外关灯看戏，不在门内向外张望，饮酒要少，不说脏话，夫妻相敬如宾，妇女笑不露齿，夏天不脱外衣。夏天，男子下身需穿两层衣服，女人穿三层衣服。女人的衣服不在外面晾晒，不熏香。名片、书信等，不要让妻子、女儿带。妾不接近男性同仆，男仆不裸露身体，婢女不去妓室购物。家教第四，当着子女的面，夫妻不做轻浮的举动。男孩十岁后不再接近婢女，带着孩子到亲友家做客，不要让他进入别人的内室，走路时要求他目视前方，不许多喝酒，不许关灯看戏游春，
不许染习各类赌博游戏，不得亲近狂妄的人，不要以毁谤佛法的人为师，让他尽早修习不净观，让他了解行善得福、淫逸招祸的道理。幼女不要让男性同仆抱，女儿六岁以上不轻易出外，不许饮酒，不许看山歌小说，不学诗画琴棋，常让她诵经念佛，教导她遵守三从四德的行为规范。冠婚第五，儿子未满二十，没有举行冠礼以前，不要给他成婚，遭罪女婿即童养媳，婚前应互不相见，婚礼时洞房内不应有戏谑调笑。儿子年满二十以后，父亲就应该节育；儿子结婚以后，父亲就应该断欲。上计第六，被父母守孝的三年上期内，不得迎娶妻妾，夫妻睡觉时不在一个房间。为祖父母等守孝一年的上期内，夫妇可以在一个房间睡觉，但不过性生活。父母去世忌日，夫妻睡觉时不在一个房间，忌日的前三天，夫妇可以在一个房间睡觉，但不过性生活。宴会第七，宴会时不演奏音乐，不沉湎于狂歌痛饮之中。家中的妾和婢女不陪客人喝酒，除非是近亲，否则不邀请寡妇来家中饮酒，也不留宿。家中有女性亲戚留宿时，男子的卧室应安排在距离较远的位置，亲戚所带的婢女应该和他的女主人睡在一起。派遣年轻的女仆去邀请远客，一定要让她丈夫陪同。远虑第八，一家之主要早起晚睡，不轻易与他人来往，看护好家门，不参与民间迎神游街等活动，行为谨慎，性情淳朴的子女易于晚婚，自制力差的子女要早日成亲。孩子年幼时不要提前联姻，不要过于相信媒人，不要轻易让女儿当童养媳。有两个儿子的父亲丧偶后不应再娶，有一个儿子的父亲丧偶后治愈娶妾，以免后期虐待原妻所生子女。年轻寡妇有志的可以终身守节，无力守节的则应再嫁。家中不用美貌的乳母，不宣扬家中妓妾的美貌，男仆和婢女不一起吃饭，不同时住宿。家中不用美貌的婢女，不用俊秀的童仆，不收藏戏文小说，不收藏美女图像，不收藏乐器。智慧第九，父子一起生活，要防止长辈与晚辈间的滥伦事件；兄弟一起生活，要防止同辈间的滥伦事件；亲戚在一起生活，要防止不同姓氏间的滥伦事件；未婚女子与外界有所联系，要防止发生闺丑。御下第十，宽待家中的男仆，常把他们想成自己的儿子；对于家中婢女，常把他们想成自己的女儿。妻子不在家时，婢女不得在主人的寝室里躺卧，平日脱鞋帽换衣服，不要让婢女帮忙，不让婢女洗涤见男子的便器。即使给家中男仆完婚，刚成亲的仆人不派往远处，
婢女的父母备好钱财来赎，要即时把卖身券还给他们。家中男仆女儿的婚嫁，要由其父母做主。男仆与婢女通奸，应即时予以辞退，但不得严刑拷打、责骂奴婢时，不得连记他们的父母家人。奴婢如果骂别人，也要严格禁止。广戒门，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自净其意，是诸佛教。这是征一阿含经中阿难尊者所述的七佛通戒记，他以概要的语言谆谆告诫修行必须遵循的准。我在这里广述戒淫的条例，也是本着同样的菩提心，要因为我人微言轻便忽视这些内容，恭请各位君子以清净心洗耳恭听。守身第一，不敢以父母富裕的身体做有损道义的行为，败坏名誉，令人不齿。不敢以父母富裕的身体年纪轻轻尚未发育成熟便贪淫好色，损坏身体，多病找夭。不敢以父母富裕的身体触犯国家法令被依法惩处。不敢以父母富裕的身体做伤天害理的事，受到上天惩罚，原有的福分前程全被勾销。不敢以父母富裕的身体照下绝世的恶因，断子绝孙。奢心第二，务必断除爱染心、贪欲心、骄傲心、奢侈放肆心、好逸享乐心、妒忌心、固守恶习心、迷恋心、随波逐流心、退缩偷安心。常发慈心、悲心、宽恕心、智慧心、厌离心、羞愧心、恐惧心、忏悔心、坚固心、除世心。言语第三，与女性说话时不流露出欲望的表情，不谈及夫妻间怀孕生育等事，不散播有关闺门隐私的传言，不破坏别人的婚姻，不带人说媒，不为别人买婢女和纳妾做介绍，不用污言秽语辱骂仇家，不说可能会引发他人欲念的风流话。遇见除油的女子不应转告他人，以免引起观望流派，不传播在某处有戏剧演出的消息，不议论女子的贞洁、淫乱以及相貌美丑等，不讨论女人服饰是否漂亮，不说某家有贤女、大龄女子、美女等，不问其某家夫女是否有孕，不称赞宣扬色情的书籍。常说行善行恶必有报应，常说人死后神明不灭。文艺第四，多阅读佛学经典，少撰写吟咏风情的诗词歌赋。看到书中记载的贞洁妇女，常起恭敬之心，对书中记载的美女不起爱恋染着之心，对书中的记载的贵备礼教之事不起赞许认同之心。祝贺祖父、叔伯、兄弟、姊妹完婚的诗文不着力渲染吟咏，以正确的观点著书立说，不阅读评点各类传奇故事，为杰夫做传记不称赞其相貌，对众人
称扬的妇女贞洁事迹不妄加质疑翻案，不出版流通妇女写作的诗文，编写史书时遇到引诱人淫乱的史事记载要尽力删去，特别是诽谤生尼的内容更应彻底删除。除外第五，不去茶楼酒馆，不附有娼幽作陪的宴，不参加男女混杂的游春活动，法庭审讯男女奸情时不去旁观，不在寡妇家住宿，到朋友家拜访时在主人得知前不私自进入门厅，不窥视主人的内室，不抱别人家的小女儿，不和别人家的婢夫说笑，见妇女时不刻意修饰自己，不在心中揣测是谁的妻子女儿，是否已出嫁，是否怀孕，是否贤惠，看到妇女的衣服饰物等不去想是哪位妇女的内衣，在别人家里见到已去世妇女的遗像不注目凝视，不想漂亮与否，看到人或畜生性交心中不生欢喜，在外若遇男子盖一床被子不脱去下身的衣服，不欲驱他男子一起洗澡一起入厕。相遇第六，不欲毁谤佛法圣三宝的人交往，不欲编写淫秽书籍的人交往，不欲喜欢谈论闺门隐私的人交往，不欲嫖娼者同性恋者交往，不欲喜欢喝酒赌博的人交往，常劝人皈依佛法圣三宝，常劝人流通劝善之书，常劝人深信因果报应，常劝人受赐不发生婚外性关系的不二摄戒，常劝人修赐不净观法。时灵记第七，佛降生日，佛成道日，天地交会的日期，国家的忌日，日光月光星光照射之下有雷电风雨的日子，六斋日，每月初八、十四、十五、二十三、二十九、三十，十斋日，每月初一、初八、十四、十五、十八、二十三、二十四、二十八、二十九、三十，三元日，正月十五为上元，七月十五为中元，十月十五为下元。五腊日，正月初一为天腊，五月初五为地腊，七月初七为道德腊，十月初一为民岁腊，十二月初八为猴王腊。八王日，立春、春风、立夏、夏至、立秋、秋分、立冬、冬至，大寒大暑的日子，父母的生日、忌日，夫妇的生日。胎产记第八，孕妇若不断绝性生活，孩子易得天花而夭折，因性生活使身体疲劳，子女易患小儿惊风症，因性生活使精神耗损，子女容易沾染贪淫好色的恶习，服用阳助阳热药，子女容易长疮，常会并发血症，孕期举止轻佻，子女形体不端正，孕妇饮酒，子女往往纵欲放荡，孕妇精气耗损，所生子女体弱胆怯，孕妇产后身体尚未康复即过性生活，夫妻易得五劳七伤之症。妻妾忌第九，地点不当，
通过生殖器以外的方式交合。怀孕期间，产后未满四个月，抱着小孩时，给孩子哺乳时，患病时，妻妾父母的生日忌日，尊重妻时，常想她是岳父母的女儿，常想她是自己父母的儿媳。杂露地时，遇见妇女，不以目光迎送顾盼，不说脏话，不和妇女一起乘凉，不观看迎妻议事，在言辙问题上不要惧内，不虐待妻子，小便时不看下面，不故意手淫射精，擦除街市上张贴的淫秽传单，经过尼姑寡妇的墙，不随便小便，远见有妇女时不小便，晚上不裸体。灭罪门，观音世界，日夜交替，生命像流水一样迅速消逝，大限到来之时，谁都无法逃避。趁着现在身体健康，何不痛下决心忏悔修行？只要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六根不被外界所诱动，就能够灭除生、老、病、死、爱、别离、怨、正慧、求不得、五阴炽盛之苦，获得永久的清凉快乐。亲近三宝第一，参究禅学以悟明心地，常修净土以圆成佛道，继承发扬佛教精神，使更多的人发菩提心，行菩萨道，塑造佛像，修建殿宇，出资印刷流通佛学经典，赐送神力广大的密咒，经常参访高圣大德，供给衣服、饮食、卧具、医药等日常生活用品，不苛求圣人、尼姑的过失。担任官员时要布施佛法。发宏誓愿第二，众生无边誓愿度脱，烦恼无尽誓愿断除，法门无量誓愿修学，佛道无上誓愿成就。忏除业障第三，我今至诚忏悔无始以来淫滥六亲尊长的罪过，至诚忏悔淫滥出家四众的罪过，至诚忏悔淫滥朋友妻妾的罪过，至诚忏悔淫滥奴仆婢女的罪过，至诚忏悔淫滥歌童妓女的罪过，至诚忏悔淫滥神女仙姑的罪过，至诚忏悔淫滥天龙八部的罪过，至诚忏悔淫乱鬼魅妖狐的罪过，至诚忏悔淫乱恶鬼畜生的罪过，以上一切罪恶污垢，恳请佛菩萨慈悲哀佑，欲以灭除。又待往事今生的父母六亲忏悔，又待国王司长忏悔，又待比丘、比丘尼、优婆塞、优婆夷忏悔，又待朋友熟人忏悔，又待无量劫以来的债主怨家忏悔，又待地狱恶鬼畜生忏悔，又待蒙受刀兵击戟极易苦难的众生忏悔，又待诸天诸仙忏悔，又待尽虚空遍法界一切苦恼众生忏悔，这些众生的一切罪恶污垢，恳请佛菩萨慈悲哀佑，欲以灭除。修福利人第四，持诵戒淫的书记，销毁他人的淫书，尽力保全妇女的贞洁，
资助困难家庭置办女儿嫁妆，帮人赎回被买卖的良家妇女，收养儿童，直送有助于胎产的药房。现在觉悟第五，见妻妾生育儿女，承受众多痛，应想是自己拖累他受，心里默念不好，愿他生生世世不再作女，往生到佛国净土，见到子女生病，以济生育之苦，也要想是自己拖累他们受，愿他们永脱轮回，往生净土。见婢女抱着自己的孩子，也要想是自己拖累他们受，愿他们永脱轮回，往生净土。遥想后世子孙一代又一代娶妻嫁女产育生老病死，也应想是自己拖累他们受，愿他们永脱轮回，往生净土。随喜功德第六，见到妇女各守贞操，见到贫女大龄女子能够出嫁，见到夫妇和好，见到善书，见人脱离欲海出家修行，应当赞叹助成，令生欢喜。罪灭之相第七，忽然不想男女欲爱之事，忽然发觉女身污秽，忽然厌恶娼忧，忽然想毁掉描写色情的词曲小说，忽然升起慈悲之心，忽然相信因果报应，忽然乐意布施，忽然对佛法圣三宝产生虔诚的信仰，忽然明白自己将来一定会死亡，忽然厌恶自己的肉体，升起出世解脱的渴望。南无阿弥陀佛。